在近期略显平淡的国剧市场上，古装偶像剧集体哑火，反而是聚焦家长里短的年代剧，小巷人家异军突起，成了观众热议的焦点。剧中，闫妮扮演的角色受尽委屈，眼泪汪汪的被婆家算计，看得人憋屈。可画面一转，她已经抄起喇叭高声呐喊，那份丢掉包袱、拒绝精神内耗、遇事直接发疯的劲头，把她那种享受不完美人生的洒脱状态展现得淋漓尽致。在内于这片天地里，她的这份鲜活劲儿格外醒目。闫妮这个人说来也妙，生于1971年，今年已经53岁，可你从她身上完全感觉不到所谓年龄带来的迟暮感。她浑身上下透着一股子孩子般的活泼，就好像一个鬼马精灵的小丫头，借了一副成年人的皮囊在世间行走，时不时就要暴露一下本性。去参加颁奖礼，别人都穿着华服高跟鞋，小心翼翼地维护着形象，她却在礼服裙下蹬着双舒服的平底鞋，走起路来脚下生风，那步伐迈的差点就给台下观众行个大礼。轮到她发表获奖感言时，话里话外带着醉醺醺的松弛感，冲着宋丹丹老师就嚷嚷说今晚要碾压对方。可真拿到奖杯了，她又露出一脸不可置信的憨笑，那模样着实招人喜欢。随后她还自我调侃说，别人夸的那些美德，自己身上大概没几个。哪怕是当个串场的颁奖嘉宾，闫妮也绝不放过抢戏的机会。和姚晨一起上台，本来照着流程念几句词就行，结果两人一斗一捧，硬是把颁奖现场变成了对口相声。姚晨客气地称他是前辈，他立马接话否认，那股子机灵劲儿逗得台下笑声一片。要说在公众场合维持体面这回事，闫妮更是完全不按常理出牌。有一回和海清搭档颁奖，海清按惯例夸她漂亮，按说她也该客气回去，可她倒好，直接顺着话头往上爬，说海清比自己丑了那么一点点，虽然是玩笑话，但能接得这么自然又出人意料的也就她了。还有一次和胡歌一起发表感言，胡歌正儿八经的感谢搭档，他却在旁边爆料两人私下里的劲爆对话，说胡歌觉得吻戏能带人进入另一个空间，他立马追问人家房号是多少。甭管多庄重的场合，只要闫妮站上去，整个场子立刻就变得轻松愉快起来。她天生就有一种打破沉闷、消解严肃的神奇本领。这种独特的气场，一方面源于她性格中的迷糊因子，另一方面更离不开她待人接物的那份赤诚和坦荡。和她同辈的许多女明星，大多以成熟稳重的长者形象亮相，时刻端着名人的优雅姿态。但闫妮从不这样，她大大方方地展示自己的懵懂、莽撞和不完美，根本不怕所谓的人设崩塌。有一回和黄渤一起直播，别人都在镜头前展示自律健康的生活，他可好，直接把直播间变成了狂欢的迪厅。发现自己实在跟不上节奏后，索性彻底摆烂，一个人越跳越起劲，活脱脱一只醉酒的蝴蝶，完全沉浸在自己的小世界里。他拿自己的糗事开涮也毫不含糊，绘声绘色地讲自己当年怎么捧着盗版碟去赌周杰伦要签名，还一个劲儿夸人家脾气好。拍戏的时候，因为闻到自己袜子有味道，他二话不说转身就走，扔下搭档张嘉译一个人在镜头里。还好张嘉译经验丰富，硬是把戏给圆了回来。早年高亚麟还公开吐槽过他，两人一同出席新片发布会，闫妮不仅把片名忘得一干二净，连自己演的谁都想不起来了。可就是这么一个马大哈，剧本却从不离身，看个80遍都不嫌多。但只要导演一喊开拍，他立马像换了个人，台词一句不差，所有准备都在那一刻精准释放。别人演喜剧得绞尽脑汁设计包袱，闫妮只要本色出演，效果就已然爆棚。在如今这个人人都戴着面具精心经营人设的内娱圈，闫妮显得尤为特别。她没有那种刻意讨好观众的营业感，更不会粉饰自己。接受采访时聊起没考上电影学院的经历，她特别坦然，直言就是因为自己水平不行。连一贯以犀利著称的易立竞，碰到她这份毫不遮掩的真诚，都变得温和了许多。谈及颜值焦虑，她形容自己长得质朴，像路边的小草，谁都能踩两脚。
但春天一到照样疯长，永远朝着阳光，特别皮实。他对自己的外貌有着极其清醒的认识，在美人扎堆的演艺圈，他从不觉得自己是耀眼的那一个。早年第一次拍电影时，甚至有种献丑的窘迫，但也正因为这份普通感，他对自己能取得今天的成就充满感激，对演员这份工作倍加珍惜。聊到为什么很少参与真人秀，他除了想保护演员的神秘感，也直率地承认是因为自己心里害怕。谈起拍广告赚外快，他更是毫无保留，坦白自己曾因此被话剧团严肃处理，又是批评又是写书面检查。面对自己的一切，闫妮从不进行任何艺术化包装，这份赤裸裸的真实反而成了他最动人的地方。不仅在做人上有着微醺般的随意，在感情世界里，闫妮也始终保持着超越实际年龄的天真与憧憬。第一次结婚时，她整个人都是稀里糊涂的，恋爱谈着谈着就步入了婚姻殿堂。结婚那天，她到得最晚，连妆都来不及化，直到父亲在台上发表了漫长的讲话，她才后知后觉地意识到这是人生中的一件大事。后来在节目里和金星聊起感情，她依然是一副少女怀春的模样，坚信爱情至上的美好，把爱情看得比事业和家庭都重，觉得没有爱情的日子太过无聊。被问及是否享受被众多异性追求的感觉时，她又害羞地否认，表示自己只是在默默等待那个对的人。也正是这份情感上的晚熟，让她即便到了演阿姨的年纪，和小自己一大截的男演员谈起姐弟恋，依然能让人感受到那种甜甜的化学反应，丝毫不觉得违和。闫妮算是大器晚成的典型，35岁那年才凭借《武林外传》一炮而红，之后在喜剧电影圈摸索了一阵子，感觉自己似乎不太适合大荧幕的路数，这么一蹉跎，时间便悄悄溜走了。国内影视市场留给中年女演员的发挥空间向来狭窄，翻来覆去不是婆婆就是妈妈这类扁平化的配角，但闫妮硬是凭着一股不服输的劲儿，在中老年偶像剧这条赛道上闯出了名堂，接连和多位年轻男演员合作，成了大家口中的小鲜肉收割机。40多岁的年纪和比自己小好几岁的男演员演绎情感纠葛，对比某些同龄女星类似尝试带来的尴尬感，闫妮无论是和利威廉的混搭，还是和胡歌的搭档，都能营造出一种奇异而融洽的气场。不光和小鲜肉们搭戏有火花，他和那些老戏骨男演员的合作也同样精彩。一仆二主里和张嘉译的默契演出，让两人的 CP 感从戏里延续到了戏外，成了许多观众心中的黄金搭档。可以说，不管对方是什么气质的男演员，闫妮都能奇妙地与之产生和谐的共鸣。网友们给她封了个中年少女的称号，确实是眼光毒辣。她身上那种浑然天成的娇憨实在难得。和沙溢一起录节目，对方回答对一个问题，她立刻化身小粉丝，满眼都是崇拜的光。和黄执中共同为倪大红颁奖，她手忙脚乱的动作搭配上那副宠溺的笑容，简直让人磕到停不下来。在她面前，年龄带来的那些所谓的束缚和规矩全都失去了效力。当然，所有这些独特的个人魅力都离不开她扎实的演技功底作为支撑。在《武林外传》大火之前的10几年里，闫妮一直在话剧团默默耕耘，跑过无数龙套，在《霸王别姬》里给巩俐当过背景板，跟着郭达演了不少小品，却始终没能冒出头来。那时在出租车上被司机问起职业，他说是演员，可当对方追问演过什么时，他却哑口无言。这种尴尬和落差一度让他陷入深深的自我怀疑，但也正是这段漫长而沉寂的岁月，锤炼出了他一身过硬的本领。《武林外传》算得上他第一部真正意义上的主角戏。那时他35岁，事业前景一片迷茫，个人生活也遭遇了婚变。镜头前的他笑容灿烂，镜头外的他却常常独自失眠。也正是那段悲喜交加的时光，让他对喜剧的内核是悲剧这句话有了切身的体会，对喜剧表演产生了全新的理解。在那之后的20年里，闫妮接演的作品品质有好有坏，职业生涯的轨迹也谈不上多么清晰明确，
但他所塑造的那些角色，却常常能在平庸的故事里迸发出耀眼的光彩。在《斗牛》里，他身着大红棉袄，将一个在父权与时代双重碾压下艰难求生的农村寡妇刻画得入木三分。在《罗曼蒂克消亡史》中，他饰演的王妈，用一口软糯地道的上海话念出大段台词，不急不缓，仅凭几场戏就勾勒出一个精明世故，连赴死都保持从容体面的旧上海女人形象。近几年，她在角色选择上依然在寻求新的突破。外婆的新世界里，她演绎了一位操劳半生后毅然离家出走，踏上未知旅途的外婆，彻底打破了国产剧中老年女性形象单一化的桎梏。在剧本存在明显短板的《最后的真相》里，她饰演的嫌疑人金喜妹和黄晓明的几场对手戏张力十足，演技之精湛，甚至让影帝级别的对手都显得有些接不住戏。回看演艺圈，不少早年成名、起点极高的女演员，到了50岁上下的年纪，事业反而渐渐走向了瓶颈。有的人选择在综艺里打转，消耗着过往的知名度；有的人似乎早已失去了对表演的执着。相比之下，像闫妮、咏梅这样在中年阶段才真正迎来事业春天的演员，反而拥有了更为持久的生命力。他们就像被时光精心酿造的美酒，随着岁月的流逝，不但没有变得寡淡，反而愈发醇厚芬芳，令人回味无穷。